1986年12月24号，皮肤脏可以吗？我还没有那么快要谈恋爱哦。哦，女儿会看我影片，所以我要跟我女儿说，无论如何都要快乐好吗？保持乐观快乐。会不会没有？下午就没有活力了？不会，我一 on 那个工作模式就会幸福、快乐又活泼。因为喝了白兰氏基金，这叫敬业。我也做了10年了。初代网红。初代网红啊。皮克邦网红是吗？我一开始做 YouTube 了，我没有做过皮克邦。我真的很少骂人耶。你骂人之后，其实你会变成嫉妒，然后嫉妒到最后是给自己不好的东西，对。所以其实你没有必要去。是不好的人。对对对对对对。而且如果我开开玩笑会说什么，哦，这个人很那个，可以真的全都是开玩笑。突然闪开，马上。哦，我去烫发根了，你有发现我发根特别蓬？哦，那很棒哎。对，我就在烫。吹吹就吹顺了。对啊。日常也很好看，我刚刚说极其的捧他，没关系。来，弟兄，我们动起来。现在没办法。那个人间四月天。哦，你要固定我下面头发，这样就不会飞掉了，是吗？是你上两侧啦，比较看起来比较紧。哦，哇哦！但如果你等下放下你这个彩表 ，so smart。讲你讲这句话，好像我老板，他还会这样讲，好可怕。哦，很跳哎，学起来了吗？就是如果你要固定这两侧的头发，就偷偷绑一个小的那个小马尾，绑躲在后面，然后这边就不会乱飞了。嘿，没录到，哈哈哈！我不跟你说，我刚刚说要当谁？孙芸芸，自己加进去。忘记开灯。然后鞋子也带了，然后就让摄影师挑哪个适合的，狼狈的模样。哎，我现在应该先叫计程车。是孙芸芸走在路上。不好意思。上次做了很长的指甲，然后我连耳环都不能戴，所以我就换了一个短的指甲。好，其实虽然剪了短指甲，还是无法戴耳环。来，都是戴。好，五位，好不拉哟。哎，不会扣哎，好棒！会不会再怕5分钟？你们不要迷恋腹肌，为什么呢？你看就要再瘦，是不是？还是？会有这种 muffin top 还是有的 ，OK？ 不要有那个身材迷恋哦，身材焦虑，不要有容貌跟身材焦虑。而且他也蛮喜欢的那组。一波一波，我们今天要拍的主题是真我，但是等一下还是要拍业配。你要不要入镜一下？新的身份，不要之后可以找他哦。你们喜欢要留言哦。然后这张很好看啊。嗯，好，那有了有了有了。不是，我们要拍很准，因为比较棚的时间不长。嗯。所以我们有很多东西要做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其他时间要留下来给我的女儿。虽然我女儿现在不能曝光了，但是我要把工作时间呢压缩好，然后剩下的时间呢，我才能够很多时间给我女儿。所以我才会一次要把工作都做完，是因为这样。So that's why， 这是为什么我今天要做那么多事情，就是。我大部分时间还是会留给我小孩啦，所以你们看不到
但是私底下我跟他们的互动是跟以前没有一样，没有两样，没有两样的。所以如果你们有人是担心小孩怎么办的话，你不用担心，小孩跟以前是一样的。耍妹，不是我在想我穿什么衣服这一套。好，这样他们穿到。有些不一定要像我的哦。嗯，好。自己的东西自己收，是不是很有人品？不会叫人家收。大包小包的。现在天气很冷，然后穿很粗卫衣，自己是做工作才穿的少。本人平时穿很多的，怕冷。嗯，可以了，收得了，收到了，耶！辛苦了。我们收工了，要回去了，要回去陪小孩了。好玩吗？今天哦，很喜欢。你觉得好玩吗？好玩，我很喜欢给他们拍艺术照。拜拜，拜拜。那天忽然想起等待雨。我在唱什么？哎，我们现在去唱 KTV 好不好？